我们现在来分享这一组 Rainbow ZL-1 烈活塞。现在卡钳已经整个的配件清洗完毕，那我们现在来检视它的问题。原本内活塞有刮伤，我们已经先行抛光好了。那我们现在看它的防尘套，都直接凸起了，都整个这样凸起。这边也是都凸起，全部都凸起来，像长肿瘤一样。大家知道为什么吗？那很明显，就是因为异音胶。很多的店家因为不知如何跟客户解释刹车皮跟铁盘产生的摩擦的异音，所以就去涂了很多的异音胶。异音胶事实上是不可以直接碰触到防尘套，直接碰触到外防尘套，上面就可以看到异音胶这种痕迹。异音胶只要碰触到防尘套，防尘套就会肿起来，像得了恶性肿瘤一样，就失去了它的弹性跟疲乏，这样防尘套就已经失去效用了。然后卸油螺丝、生锈，然后内油封，我们把内油封，我们把它放大，我们看到内视角部分，内视角的部分已经有使用久之后内视角变形的问题发生。都可以看得到。所以异音胶这种东西，千万不要乱使用，不然下场就会像这样子很惨。